部电影。恐怖游轮。那我们就来聊一下有关轮回。这部电影，因为它有点像在讲述一个不断轮回的事情，这样，然后就不断发生重复的剧情，然后一直发生，一直轮回，还蛮有意思的。那最后女主角从游轮回来，然后见到她儿子嘛，后来又把原本的那个他杀掉了。那后来出车祸，儿子死了，后来他坐计程车又回到码头那边。为什么他又会回到码头那边？他明明知道这又是一个轮回，他不知道吗？他就是知道轮回才会要回去啊，他想在这个轮回再改变现实，回到他还有儿子的时候，儿子还没死的时候，所以他必须再回去一趟，重复那个轮回，再回家，然后看到他儿子还在，可能回到那一幕，他才能够改变，然后才能够救他儿子。但是片头刚开始的时候，那个时候的那个他是有知道轮回这回事吗？怎么感觉他好像也不知道？他到底是知道还是不知道？他会是出车祸把头撞坏了吗？就失忆了？有可能啊，出车祸之后脑震荡，然后短暂失忆，然后觉得一切好怪，但是又觉得应该去哪里这样，然后就按照他脑袋里面的声音，然后觉得说应该去码头，然后就去了码头，然后一切就迷迷糊糊的，那就又开始了这样。不对啊，但是他如果是失忆的话，那怎么会他坐在计程车上面还记得要去码头？就是码头这个事情，其实我们人常常会被很多觉得，好像应该做什么这样，然后就去做了。他那时候当时可能处在一种昏昏沉沉，没有什么主观的想法的时候，然后不是很清楚一切事情，然后就有一个直觉，觉得说应该去码头。但是你又说他可能是想要回去再阻止这个轮回，所以这有两种可能，一种就是他当时其实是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所以他希望回到那个轮回里面，在某一段能够回到他有儿子的时候，能够改变那个事实，他是这么想的。那这是一种可能性。那另外一种就是，其实他也不是那么清楚，不清楚的情况下调回原来的轮回，原来的轮回可能在乱一遍之后，然后又回到这个不是很清楚的状态，又去码头，又开始又轮回一遍。但是不可能啊，因为我记得在电影里面，其中一个情节是那个杰西他穿着黑色衣服，然后把他们全部所有人都杀光，就是他看起来就像一个冷血的杀手。那这应该是他又回到轮回后，然后上了游轮之后会发生的事情吧？这像是两层轮回，就是这个轮回也有点像是两层轮回，它就是不是那种单一个圈圈这样循环一次，它是单一圈圈，然后连到第二个圈圈，又连回第一个圈圈，又连回第二个圈，有点像这样的一个像这样的轮回。第二个轮回就是他变成那个冷血杀手。为什么他变成冷血杀手？是他很清楚他要什么，他就是要把他们杀光，然后回到那个家里面，然后如何去救他儿子这样。但是我们没有在电影里面看到那个冷血杰西的结局因为他没有演出来，因为这部电影有些东西还是没办法去诠释的那么清楚大家就是不清楚，才会让人有一种悬疑感，然后觉得自己去联想，这样就更好看了。但是又为什么要把他们杀了？他说把他们杀了，那个小船会再来一次，而他要坐上那个小船是吗？原本第一个循环是这样想的然后第二个循环为的只是小船来，他们上船，然后新的杰西跟他搏斗，他戴着那个头套，为的是掉到海里面。掉到海里面之后，然后为了要跑回家，然后可能就又发生一次。那会不会那个冷血杰西就是那个很凶打小孩的妈妈？这个其实不用探讨的太深，因为他就是可能连创作者他也是留下一些空间让我们去猜想，这样，他并没有把那些空间给写满，这样。那每个人有每个人的猜想，其实这个电影重点就是说，搞不好我们每个人跟这个电影一模一样，只是我们不会发生什么杀人什么剧情，但是我们的生活搞不好就是在一个循环里面一直重复这样。这个轮回到底有多大？搞不好是一辈子，也搞不好是一天。为什么我说一天？其实我们早上醒过来，我们在睡觉，我们醒过来的时候，我们以为是今天是礼拜几。这个之前有一部电影叫《土拨鼠节》，它就是这样，起来今天是几月几号？那个土拨鼠节是知道这已经循环了一次，但是我们每天早上起来，搞不好是不知道循环的，我们是好像被按了播放键之后，这样早上一醒来，然后就按开始，然后就开始一天，我们以为今天是新的。但是以为的那些记忆，全部其实都只是置入进去的。就是我以为我昨天过了一些什么事情，昨天过的事情全部都是记忆而已。
那搞不好都是被植入的。我认为说昨天甚至我小时候发生的所有事情，那都是被植入的记忆，那全部的记忆可能都只是一个记忆。那现在才开始在播放，但是现在开始播放，就变成是今天发生的事情就是这样发生。我不知道今天的事情其实已经重复了5万次，搞不好同样的一天已经播了5万次，直到我今天晚上睡觉我又睡觉。然后后来又开始播的时候，其实又回到我今天早上醒过来的时候，今天又开始了，搞不好重复播放到几万次了，就有这种可能。所以刚刚那个电影其实它也是一种类似这样的想法，就是同样的剧情，它其实在不断的循环，不断的播放。问题出在哪里？就是它为什么会这样一直循环？是因为我们遇到每一件事，我们就用我们过去所有的信念接触的，然后去做反应。我们会怎么做？那个反应几乎是已经是固定的，所有事情都遇到了，然后怎么去做结论，怎么看待，然后把那个结论又塞回去我们的意识里面，然后重复又显化出来，未来又来一次，就是一直循环，一直循环。其实这个就是轮回啊。我还记得有一幕，就是女主角看见其他的2个她在打斗，然后他们好像是不是没有穿什么黑衣服或是戴头套，就打来打去，然后其中一个是不是掉进海里？是这样没错。对啊。那会不会就是结局那个女主角，然后又去游轮，然后搞不好就跟其他的女主角打斗，这样又掉进海里？这个其实不用去很深的去追究。我们看到有3个他，搞不好其实有4个、5个同时存在。对啊，就一直有好几层轮回，有好几层轮回。那它就是一个那女主角就是不死之身嘛，她有好几个轮回。就是她可能虽然导演好像只拍2、3次的轮回，但其实它有好多层的轮回，一直重复发生。就可能1、2、3、4、5，1、2、3、4、5，1、2、3、2、3、4、5。那怎么办啊？那女主角一直重复的轮回，到底要怎么跳出这个轮回？这跟我们人一样啊，我们现在人就在轮回里面，到底要如何跳出轮回？对啊，这跟我们一样。刚刚提到说，我们今天如果是一直重复放，其实不一定是一天呢，我们可能是这辈子我们重复很多的剧情，活到80岁，然后死掉之后，然后重新投胎，然后又成为另外一个我，然后又重复剧情，可能又发生一遍，或者类似的剧情，那我们就一直在这些轮回里面不断的循环。为什么会有类似的剧情？因为我们怎么看待一个事情，我们把它塞回我们的潜意识，阿卡西记录，然后这个东西之后又显化出下一次情境，我们看到这个情境我们遇到的时候，我们就会拿我们之前存的那个档案出来比对，一比对是什么感觉，然后我应该采取什么行动，我又重来了一次。那所以重来完又存回去，又显化又重来。那这个轮回到底要怎么跳出来？这就有点像我们在一个圈圈这样一直轮回。那我们要如何跳出来？因为我们之前讲，唯有不解释能跳出轮回。不解释？对呀。我们一直在讲，就是不解释才能跳出轮回。为什么？因为这所有整个循环，我们如何看待情境，又存回去，又显化一次，又如何看待情境，又显化一次，那个信念一直并没有改变，一直存回去重复的。我们唯有当我们在重复看到那个情境的时候，我们这时候又会拿我们的信念来比对，但是我们不拿，我们决定在这个当下，不管信念跑起来是什么，我们都不理它，就是不用那个信念去看待事情。那我们就是不解释。遇到情境的时候，我们不解释那个情境，我们不把我们阿卡西的记录拿来比对，这个就叫不解释。在那个当下，我不去拿阿卡西录去比对情境，让情境没有办法产生任何的意义。那这时候我不会就根据原来那个信念去对情境行动。那我一旦不行动，那这个情境就失去它原来的那个力量。那这样子就跳出了这个轮回。那这样子我们就可能从本来这个循环里面的某一点，我们超越了，而跳到另外一个轨迹。你的意思是说，原本女主角明知道会怎么样发生，明知道是这样轮回，但她却一直重复做，一直重复因为她看到就会立即反应，就会照她原来的生活习惯、原来的信念去做反应。如果她能有一个时刻不要去反应，就完全停下来，她找个空间躲起来也可以，我就不做，那看会怎么样？那整个剧情就都变了。那既然这一切都是一场轮回，那为什么又会有一个人，比如说你好了？你跟一个正在轮回的人说，不解释，不要再解释了，这样你就不会再轮回了。那这不是也是他的轮回吗？轮回是这样，我们刚刚讲说，一个轮回，如果你原本全部照你原有的信念去进行，你就会在一个 circle，一个圈圈里面不断的循环。但是你有一个念头，
被你改变了或者消化了，你在某一些时间你超越了那个信念，不去解释它，你就会进入到另外一个轨迹。那所以意思是我们生活中不断的在轮回循环。那一旦我们改变了我们的信念，或者跳出了信念，超越了信念，我们就会跳到另外一个循环。这就是说，我们在一个循环里面，只要能领悟到某些事情，你就会跳出原本那个信念架构。你跳出原本信念架构的时候，你就不是在同样的循环，你就跳到另外一个循环。你在某一个点超越了原本的信念，你学习到了、领悟到了一些新的想法，这时候你就跟原来的信念不同，你就会领悟到，你就会跳到另外一个循环。那我们人不断的有新的领悟，然后不断的，如果能借由不解释，就可以瞬间跳出很多的循环。这好比说我们的人是这样，从一个循环，然后有一些领悟之后跳到下一个循环，再领悟，再学到事情领悟到，然后再跳到更高的循环，我们就一直往上慢慢一直扩展，然后一直到更高的循环。那这些是领悟出来、学习出来的。你的意思是说，就是这部电影导演只拍2-3层的轮回，但是女主角会在这个轮回当中一直不断的，可能有新的学习、新的领悟，然后一直往上爬、往上升、往上升。在每一次的轮回中一直往上提升。没错啊。那他什么时候才会跳出轮回啊？什么时候都不会跳出轮回啊！你除了不解释才能跳出轮回。但是不解释的契机从哪时候开始会遇到，哪时候发生，这个就是另外一个问题。就是你从来不会听到什么不解释，你不可能跳出轮回，你只是领悟到一些事情，你进入下一个循环，但是你不能跳出轮回。你只是领悟到一些事情，进入更上面提升了的一个循环，那你就在那里循环，直到你有新的领悟，你就可以跳到更高的循环。这个是从领悟的角度来看，但是它永远跳不出轮回，你只是一直往上爬而已。跳出领悟的唯一方式就是不解释，但是不解释会从哪一个阶段去接收到，这个就是我们老灵魂在40几分的时候，你才会去接收到这种讯息，它就是自然发生的，就是你越来越接近终点，那终点的讯息就会透露给你。那透露给你的方式，可能就是你从书上看到，或者有鸡婆的人像我们这样去告诉大家。但是你一开始碰到这种讯息的时候，你不会去理它，你一定就什么不解释啊，什么空都假的啦，先顾肚子要紧。对呀，先吃饭要紧啊，想那么多啊！这时候其实你还在那个循环里面一直循环，直到下一次你又听到同样的讯息，不解释才能跳出轮回。你如果有短暂的，那我尝试看看，你就在某一些信念，你没有黏到那些信念，你超越了它，你用不解释超越它，你就更加对不解释产生了信心，然后这时候你就深入那个不解释，然后在某一点你就啪。所以会不会有可能那个女主角其中一个轮回，到最后其中一个轮回会是她告诉女主角不要再解释了？有可能啊，搞不好是自己告诉自己不要再解释了。那这样说，大家都说我就是你，你就是他，他就是我，那大家都是一体的。其实也不是这么说，就是我所遇到的所有事情，这个循环都是我自己用意识创造的。那即使我的领悟，我是自己用意识创造的，一直到最后有人告诉我不解释，也是我用意识创造的。所以也就是说，我们在轮回中不断的让自己提升到一个高度的时候，我创造了一个解脱的讯息来给我自己。那墨子怎么来的？其实是大家自己显化出来的，不是说墨子很热心，所以来告诉大家，就是这是一个现象，但是你怎么会遇到这个现象？就是你自己显化的，所以自己显化出有人来提醒大家说，如何跳出轮回？那所以就会产生这个契机所以我想那个女主角搞不好她领悟到了，她先知道了可以不解释了，所以她先告诉后面的女主角说不解释，之后你就不解释，因为她记得有另一个女主角告诉她不解释，然后后来那个女主角就不见了，然后她不明白嘛，后来她搞不好在某一次轮回明白原来另一个女主角说的不解释就是不解释，所以她就知道原来是这样，然后就又告诉下一个女主角说不解释，然后她就回家了。对啊，就跳出轮回，就跳出轮回，就开悟了，觉醒了然后后来就慢慢的消化这些轮回，这些信念，然后就回家了。所以其实看我们影片的观众有多么棒，就大家自己知道，就因为已经走到这样的一个循环，能够接受到这样的讯息，就代表其实你自己已经在显化能回家的路这样。真的是这样因为一部电影真的是不同阶段的灵魂看的都有不同的感想跟感觉，就像
这部恐怖游轮，可能一般人看就会觉得说什么恐怖片啊、悬疑片啊、科幻片啊，好好看哦，看完就没事了。但是如果是老灵魂看这部电影，就会觉得好像有什么地方被触动，就莫名有感觉，然后就会开始思考，越老的灵魂就会遇到越多那种不解释的讯息。对啊，会一直不断有讯息提醒自己。那其实是自己不断显化出，让自己能够接收这些不解释的讯息。讲评啊，都会说这个电影很好看啊，或很恐怖啊什么的，然后讲他的心得看电影的感想啊，这部电影导演想要诠释什么什么。之后我们都会看一些电影，然后再跟大家分享一些讯息。那我们不会是什么这部电影很好看，大家可以去看他在演什么，而是大家将这些电影看完后，那我们可以来更深一层的去探讨电影所真正传达出来背后的那个讯息，不一定是表面上看到的这样。但是是导演传达的吗？搞不好不一定是导演传达，就可能编剧或者写这个剧本的人他也没想那么多，但是他会可能在一种接收讯息的状态。那这个接收讯息的状态，像通灵的人就会说我真的接收讯息。但是像画家、作家，然后或者音乐家，他不讲说我正在接收什么讯息，他讲的是我正在寻找我的灵感。那什么叫寻找灵感？那就是接收宇宙的讯息啊。那所以这些讯息来，然后他把它写出来，这编剧，但是他到底为什么这么写？他有时候会觉得说，哇，我好酷，我竟然写出这么棒的剧本。那但是怎么来的，他也不知道。但是他自己搞不好体会那个背后讯息也没那么深，但是他就写出来这样。反而是看的人能够看出多少那个从宇宙传达的那个讯息量。看的人到底看到了多少？看到了什么？所以搞不好其实是因为说所有一切都是我们意识所显化出来的嘛。那月老的灵魂，不管是看到电影还是一件事情、一个东西，其实都是老灵魂自己显化出来的。所以这些所有人事物啊，其实都是给自己的一个讯息。就是给自己的一个提醒。就是什么编剧啊、导演什么，其实都是不存在的，而是这些是为了自己而存在的。当然是这样。是这样。完全正确，当然是这样。自己给自己讯息，然后那些讯息给自己提醒。那到底提醒什么？不断的在提醒说，其实生命的本质是什么？那像老灵魂离源头比较近嘛，正在比较高，所以他看得到下面这些不同阶段的灵魂是吗？他更能看得清楚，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往上看叫做穿透生命的本质，看你能不能直接看到本源，看到你最生命。然后往下看就是能够看透世界的演化，看到世界是怎么样去聚集而形成。所以往下就可以看到比较不同层次的灵魂，它是怎么去思考啊这些。那既然每个灵魂都在它的轨道上运行，就是它其实不管怎么样轮回，它都不会死嘛，就像女主角，就不会死啊，表面上不会死才难过啊。就是如果很多人其实活在痛苦之中，很想死一死一了百了，但是其实发现死不了又重来一次，那才惨啊。就是其实死并不是一件最可怕的事，是那些可怕的痛苦不断的循环跳不出来，这才是最让人难过的，而不是死。死并没有什么，就如果死掉然后就灰飞烟灭，什么都没有，意识也不存在。那其实很多人都愿意死，因为他正在痛苦当中，能够从解脱出来就好了，没有意识也无所谓。但是偏偏没办法，那个轮回一直循环，除非他自己能超越，然后跳出那个痛苦的轮回。就是每个灵魂其实都不会死嘛，不管怎么死，其实都不会死，而且一直不断在轮回。但是能确定肯定的是，每个灵魂它会不断一直往上提升，往上提升。那这样的话，其实在上面的老灵魂不管怎么，或是帮助下面这些灵魂，那其实也是帮助不完的，就会一直无限的轮回啊，就是这批帮完了，还有下批灵魂会进来，然后又轮回，从下开始往上。所以帮助其实并不是一个执着的信念，就是借由帮助别人，然后自己也消化了自己的信念，然后消化到一个程度之后，自己就不再会执着这些，然后自己可能就回家了。这就是为什么10个开悟的人有9个会躲起来，不会跳出来的原因，就是像这个恐怖游轮一样，不知道为什么女主角会一直生出来，但她确实就是这样。你就算救了这一批女主角，但是下一批女主角还是会出现。
所以借由帮助别人，你也不断在消化帮助人的信念。我觉得会不会我现在就在这个阶段？有可能啊，就是一直在消化帮助人的信念。就是所以搞不好我们拍影片拍到一个程度，或是在这世界上做了一些事情做到一个程度，可能就这样会让我们观众蛮恐慌的，就会不会吧？会不会很快就不拍了？不会啦，我还要看。不会啦。反正我们不在了，还有千千万万个我们呢。对啊，不是吗？我们已经把这些讲得这么透彻了，那不会每个灵魂看我们这部影片都能了解吗？当然不会啊。不会吗？看影片是这样子，我们看到的永远不是影片所讲的，就是墨子所讲的。如果大家看到墨子所讲的，体会墨子所讲的，搞不好大家在这个当下已经全部都开悟了。就是其实他不会完全看到墨子所讲的。每个人是用他的信念在看墨子在说什么，所以就是在他的信念之中看到墨子在说什么，然后能够让他原本的信念能够更上一层，能够超越了原本的信念。哦，原来是这样，有所体会。那个有所体会的感觉就是你超越了原本的信念。那在这些当中，其实就不会有每个人看到的是同样的东西，每个人看到墨子说的全部都是不同的。就是墨子说的话是一样的，但是你到底看到了什么？那每个人其实完全不同。难怪我们在审核留言的时候，常常会看到一些人跟我们所讲的不一样。就是他可能说啊，你们怎么可以讲什么啊？但是其实我们根本就不是那个意思，或是根本没讲过的。非常正常的。非常正常，就是就每个灵魂看我们的影片，他看到的就是不一样。那就是他的世界，而跟我们的世界是无关的。对，他是用他的角度在看，但是事实上并不是这样的。所以啊，我们才会说，看我们的影片，有一些不是用左脑能去分析逻辑可以理解的，就是我们就希望大家都用右脑去感受。那可能有一些影片暂时还没有办法理解，但是其实大家都在一个轨道上慢慢的往上提升。其实重复看每一遍感觉都不一样。对啊，有观众说他看第一遍、第二遍、第三遍的感觉都不一样。对啊，他能看到的东西其实是不同的。对啊，我觉得我们可以拍一部电影。电影，我觉得拍电影很棒啊，因为这个世界上目前有的电影其实还没有那么深，我觉得其实可以拍得很深，而且很超越世界，就把世界带向更深层的世界，把它往上升这样，然后其实会很好看的，就是你看像微漫电影，感觉已经很好看的奇异博士，那其实对于我们在体会的比那还多还丰富太多，那所以有很多东西可以表现得更华丽更丰富，却又更深层，然后这种电影在这个世界上还看不到了。对啊，而且现在的人都会看电影，都喜欢看电影。那但是这世界又缺乏那种比较少那种很深层的电影。对啊，意识层次比较停留在眼睛感官。其实眼睛感官在电影来说主要是传达讯息嘛。那我们可以传达讯息，除了眼睛的感官可以做得比目前更好，那同时可以设计出好几个层次让人家来感受。对啊。这些电影，像我们刚刚看的电影，其实它也有一些层次在，那我们就看，还蛮有意思的。它有一些轮回啊、平行宇宙啊，那这些观念在里面。那一般人可能就看热闹，那稍微往里面看，可以看到一些它内在表达出来的讯息。那其实如果我们来拍电影，可以设计很多层次在同一部电影里面。对，其实我们有在考虑未来可能会拍电影。蛮有趣的，主要是目前因为这样的电影还没出现，就是它有多层次的电影，然后而且有深度能够比较灵性，但是又不失表面的那个很华丽、很热闹的感觉，很丰富，特效这些都能够很丰富，这样感官然后很刺激，但是它的现在电影都往往就是只有表面这些很丰富的特效，但是却缺少那个内在的深度。然后其实我们可以拍得很深，那一般人看起来哇好热闹，好好看，但是有灵性的人看起来哇得到启发。我觉得甚至可以传达在一部电影里面，可以把开悟等等的讯息都给它放在里面。那看电影，因为我们现在聊天当然可以，就只是借由你们听到语言然后来接受这些讯息，但是电影的时候，其实它可以整个效果你会比较整个投入进去。我在电影里面其实可以带人家离开这
对啊，我觉得你超适合当导演编剧的。一部让人开悟的电影也是蛮有趣的。而且你应该也很好挑演员，就你一看很好挑演，他不用演，你一看就知道他适不适合。其实我们的观众搞不好很多都很适合来演出，因为林信的这种深度够。如果未来真的有拍，搞不好。对啊，如果未来有机会，我们真的在计划拍电影这块的话，我们可能会也可以邀请观众，如果有想要演出的、想要参与的，那大家可以报名，然后我们会找出适合的人来一起完成这部经典电影。哇，真的是，所以啊，这就是为什么通常老灵魂都会从事艺术的原因，因为艺术它就是右脑的东西嘛。像电影是艺术，画画是艺术，音乐是艺术。那老灵魂，因为它更靠近源头，它更能带出这种不同层次的东西出来。的确是这样。我们会再找一集来分享有关艺术，什么是艺术？那到时候再跟大家聊。好，那之后我们也会看一些电影，那有什么讯息也会再拍影片跟大家分享。这样，好，拜拜，拜拜。